我奶奶跟我说过，成都是一个你去了就不想回来的地方。她现在年纪大了，出不了远门，让我把成都拍回去给她看看。小谭，我朋友的妹妹，一个文静的成都姑娘。看着眼前的情景，我不敢相信这就是奶奶常跟我讲起的那个地方。这就是奶奶记忆中的草堂。我猜想她年轻时一定在这里留下许多美丽的梦。小谭告诉我，成都是个被水滋润着的地方。2000年的都江古堰流淌着这座城市的历史。我想起了儿时奶奶唱给我的歌谣。置身于这鲜明的节奏，传统与现代在这里如此的和谐。在这个城市，我每天都能强烈的感受到生命质量的气息。火锅就是又麻又辣，你多吃几次就习惯了。奶奶说，她小时候最喜欢逛春熙路了。这个城市充满着节奏感，那动与静的变换，真让我有些着迷。奶奶看了我发回去的照片，精神好了许多，吃的也多了。真让人高兴，我告诉奶奶，我还要在这多待几天。在成都，就算夜里三点，都会闻到阵阵麻香的味道。我终于抵挡不住那种诱惑，又一次投入到沸腾之中。几天的生活让我对这个城市有了份眷恋。在机场，小谭拿出一件东西，说是送给奶奶的礼物。谢谢。哎，原来这么多天他心里一直惦记着奶奶。奶奶说的真对，成都是一座来了就不想离开的城市。